嗨，我是阿星，欢迎收看今天的 K-POP 百分百第十集。我们终于做到第十集了，哎，破个位数了。大家今天一样有非常丰富的主题，我会跟大家盘点到底有哪些全能 idol。 那在那之前呢，我们先一样来看这两周发生的新闻跟谁回归。好的，小本本拿起来，我们今天换一支哦。今天拿的是无线的，可是它上面这个盖子不见了。这一周的 K-POP 周记有几则新闻。首先呢是 Weekly Idol 这个节目终于换了新 MC， 就是光熙跟 Super Junior 的银赫。哇塞，他真的太适合这个职位了，真的觉得偶像的节目找一些比较老的偶像来主持真的是最好的，因为他们自己本身就是 idol， 所以他们可以更清楚怎么访问。再第二则呢是最近有一个抄袭风波，豆豆的 MV 被指控抄袭IU 的 Palette， 那导演呢是陈大天嘛，后来他们就是有道歉。其实我自己看的时候啊，也觉得蛮像的，里面真的有太多的元素，就是你要说只是类似参考的话，好像也有一点说不太过去，而且连他们的导演都亲自出来讲了，所以我就觉得创意这种事情还是要很小心啦。最后一则呢，就是 A Pink 这一周的回归拿了6个冠军，真的超强。他们是出道9周年，然后迈入10年的女团欸，然后可以有这样的成绩，是真的非常的不容易。他们也自己也讲了，就是感觉啊，事业赢来第二春这样子，我真的觉得非常的感动啊！我那个手灯在后面，大家有看到吗？希望 A Pink 呢都可以长长久久走下去，直到变成老奶奶为止。好，今天新闻就先盘点到这边，我们接下来盘点这两周到底有谁回归。好，我们这周的台式拖拉瓦呢是要来盘点到4月27号为止的回归跟出道。14号的时候呢 ，Starship 出了新男团，就是 Gravity， 他们再次带来的主打歌叫做 Break All the Rules。在20号的时候呢 ，GOT7 回归了，然后他们这次带来的主打歌叫做 Not by the Moon。他们的那个白色那套真的超帅的，然后我被采访的头发吓到，太长了吧，就是一个颓废风，可是还是很帅，果然人帅就什么都可以驾驭。再来21号的时候呢 ，Infect 回归了，他们这次主打歌叫做《是谎言》啦。同一天呢 ，HND 正式出道了啊，他们这次带来的歌曲叫做《Soul》。22号，我们这个小清新的 A Pro 呢，他们也回归了，这次的主打歌叫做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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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23号呢，猫猫的宋乐 solo 专辑出来了，这次带来的歌曲叫做 Battle。欸，你知道这个歌名，我会一直想到其他那个。这首没有那么强烈啦，但也是非常的有自我风格，而且里面呢有什么光头造型，还有那个荧光的那个造型，我真的觉得非常的时尚。你可以感受得到宋乐他对于这个造型啊、歌曲概念都是非常的有想法的。同一天呢，之前是 Wonder Girls 的宇恩，现在是 Heartfelt， 他也回归了，这次带来的歌曲叫做 Sweet Sensation。好，接下来27号呢，请下发行了先行曲，叫做《Stay Tonight》。之前是 Gotta Go 嘛，啊，现在是 Stay 啦。这首明明是先行曲哦 ，MV 舞蹈唱歌一样非常的到位。好在今天的最后一个就是 Oh My Girl 回归了，这次的主打歌叫做《Say Just So Let's》。这次的回归真的是非常的用心，从他们发布各种预告来看就知道了。那他们这次的歌曲的风格，我以为会是很可爱的那种，但是哎，不对哦，可爱中又带一点清凉清透的感觉，就是非常适合夏天。好，这两周的盘点就先到这边，我马上进行今日 K 什么。我们今天要 K 什么呢？我们要 K 的就是那一些全能 idol。我们今天会分男女生来讲，然后会各挑5位这样，所以应该会蛮长的啦。哦，首先我们先从女生开始，讲到全能，一定要有这一位就是 A Pink 的朴美。我跟你讲，她真的是超强，什么都会。idol 基本能力就是唱歌跳舞嘛。她的唱歌是属于那种音色很嘹亮，然后带有一点点奶音的那一种，然后几乎都是担任 A Pink 的副歌。那跳舞她是 A Pink 的主领舞，哎，顿点真的非常的准，然后。
特色就是他的动作会做得非常的慢。综艺朴美就真的就是一个效果非常十足的人，他就是一个浑然天成的一个笑点。再来，他还有一个强项就是运动，跑步啊，投球，他投球是真的超强，是不是那个酷谁是哇专业？再来，他还有一个技能就是演戏，比如说他有去演《今生是第一次》，非常的自然可爱。再来第二位呢是朴美的粉丝，就是 IZONE 的耶娜，他的唱跳能力都是在平均以上，歌声是属于偏奶音的那一种，然后音域很广。跳舞呢，他其实也是做得非常好的，除了女舞以外，他很会跳男舞，而且顿点力道都很好。他也可以 rap， 因为他本身讲话声音是偏烟嗓那种嘛，所以这个声音拿来唱 rap 的话就会非常的合适。他的综艺也表现得非常的好，他很会接梗。那个渋谷가그게뭐가궁금한데아니그래도부산이면어디뭐초량이다뭐해운대나있어니나한테관심있나完全就是你知道承接了朴美这样，所以也非常多的综艺很喜欢找他去上节目。女生的第三位呢是 idol 的小娟，太强了。她的业务能力最有名的就是她的 rap 嘛。但是呢，她的唱歌也很厉害哦，就是她在 Produce 101的时候，她突然就是一个哇，天哪，她是 rapper 吗？他的跳舞也是非常的稳定，然后对于各种风格的消化能力非常的好。再来，他还有一个非常著名的能力，就是制作 concept 啊，或者是作曲呀、编曲呀，因为 idol 的歌曲都是他做的嘛。哪有一个团从出道歌曲就都是他们自己做的，这很不容易的事情吧？再来这一位呢是 Oh My Girl 的 Yua， 各方面都表现很好的人。像是他最著名的就是跳舞嘛，他是 Oh My Girl 的领舞之一，他几乎各个风格的舞蹈类型都可以消化。唱歌他其实也表现得非常非常好，他在 Golden Temple 有一场是完全的声 live 神稳，你不觉得他音色超甜美吗？难怪 Oh My Girl 的歌他都唱超多的。他的综艺其实也表现得很不错，不会害羞的那种类型，不会这样子落落大方，然后也不会过于抢镜头，所以其实你也可以发现他的节目邀约真的还蛮多的，他的运动也很强。奇怪，这些人到底为什么可以那么厉害？ Yua 跑步超快的，所以 Yua 呢，在我心目中也是一个非常全能的偶像。女生的最后一个，大家一定会觉得怎么还没出现呢？没错，就是 Red Velvet 的瑟琪，他也是一个现场 live 非常强的人。首先，他的跳舞是非常的稳定，他也是男女舞都可以那种。唱歌也不输哦，他也是主唱之一，他的音色是比较饱满圆润的那一种，技巧也非常的好，就是完全可以看得出来他下过苦功。他还有一个技能我觉得很棒，就是画画。他其实本身是没有学过美术的，但是他画得超好耶，不是每个人都可以画成这样好不好，这真的是你知道天分。运动也很好，什么都会啦，就是一个非常全能的小熊。盘点了五位女生的全能 idol， 再来就是大家期待的男生的部分了哦。这个哦好唐启阳哦。好，首先第一位哦，不得不讲我的理想型就是超成燕。我今天讲的所有人里面，我觉得最全能的人，他真的什么都会，唱歌，他的音域很广，音色也很特别，是属于偏细的那种男生。跳舞呢，因为他本身也是舞蹈科出身的，所以他的线条也非常好看，力道也是非常刚好。rap 也是他的强项之一，他是属于 high tone 的那一种 rap， 被很多前辈称赞过的。他也会很多乐器，比如说钢琴、吉他、爵士鼓之类的，他都会。综艺有看 Produce X 101的都知道，他的综艺感真的是好到爆炸，他就是那种团队的气氛制造者。항상밝은분위기를좋게이끌어가는힘이있지않나라고생각을합니다
多国语言，因为他小时候有出国踢过足球啊、所以他呢会葡萄牙文。葡萄牙文应该很少 idol 会吧？基本韩文啊、英文啊、中文他也会讲，因为他之前呢也有到中国发展过。太黑啊，所以我很白的感觉。你很丑，所以跟你一起的话，我很帅的感觉。这个人怎么会什么都会啊？刚刚讲到他就是有踢过足球，所以他运动也很厉害。对，就是为什么有人可以什么都做得很好，早天不公平。第二位就是 Shiny 的 Key， 他的名字的由来就是万能钥匙嘛。唱歌他也是 live 非常稳的那种，然后音色非常的特别，气非常的足。那跳舞呢？ Shiny 舞怎么可能会跳不好，对不对？重点是他很会跳女舞。太 OK， 因为早期 Shiny 的歌比较多那种 rap 的部分，所以他也担任了很多 rap part， 综艺真的表现得很好，快很准的那种。时尚，他是非常有自己的时尚眼光的人。他每次的机场时尚的穿搭风格都非常的好看。他甚至担任过他们的 Shiny 演唱会的服装的总监这样，然后还做了超多的 PPT， 就是为了要说服他们公司画画。他开过画展，各位，还有哦。演戏，他也是被很多人称赞他演戏非常的自然。料理到底有什么不会的？而且他的料理的实力是有被大厨称赞过，这么多个能力他都 OK， 不愧是我们万能钥匙，好不好？第三位就是神童，他完全就是一个舞蹈机器。他最近最有名的就是他的舞蹈记忆力，几乎就是看一次就可以记得。神童的歌唱实力其实算是被埋没了啦，他的现场 live 的能力真的很好。然后呢，神童也是会唱 rap 的，因为 Super Junior 的 rap 大部分都是由他跟银赫一起来担当。然后综艺不用讲了嘛，拜托神童哎，节目邀约真的多到爆，舞台的策划能力，银赫跟神童一起来担当舞台总监，他还有一个 MV 导演，成立一个工作室公司，专门哈帮其他艺人拍 MV。자롤很强哎，而且你看过他的 MV， 你就会知道他真的是一个非常有想法的人，超级全能的。第四位是一个音乐天才 Harry， 我常常被他惊讶到，他的唱跳能力都是平均以上，然后他综艺方面也表现得不错，非常自然。刚不是讲到他音乐天才吗？就是因为他会很多很多的乐器，钢琴、小提琴就不用讲。他居然就是每一个乐器，他虽然没学过，但他一碰就知道怎么吹、怎么打。然后因为他会很多乐器嘛，所以他也会作词啊、作曲、编曲。蛮知名的就是 XO 的《前夜》，其实是他作曲的。很好听。男生的第五位，大家一定觉得他怎么还没出现，对不对？就是 BTS 的黄金忙内救国。首先他是 BTS 的主唱之一嘛，他的音色是很圆润饱满的，气很足的。跳舞呢，各种拍点、力道都掌握得非常的好。rap 部分 ，BTS 早期呢，他是有担任副 rapper 的 part 画画。你记得那个 Wiz 那张专辑里面不是有一幅画吗？那个就是救国画的。再来，他还有一个技能就是摄影啊、剪辑方面的。他有成立一个小小的工作室，叫做 GCF 跟 GCP， 里面就会放一些他摄影的作品，还有他剪辑的一些成果。救国出品必是好物，好不好？真的太厉害了，难怪他人气这么高，因为他真的什么都可以表现得非常的好。我们今天盘点了男女各五位嘛，但其实我心目中还是有很多遗珠啦。比如说女生呢，像是新碧啊、哈尼、CL、孝琳、IU、彩音都表现得很好。然后男生呢，像是大辉啊、郑勇啊、盛宇啊、赵全之类的，非常多人很全能啦。那大家心目中的全能偶像是谁呢？都可以在下面留言哦。
好的，今天的 K-pop 百分百第十集就先到这边。那我们这个节目呢，一样会持续的进行，真的还有很多很多的主题还没有做，那大家一样敬请期待，好不好？那我们这个播出的时间呢，就是每双周三的晚上9点，会在这个频道进行首播，我们一起来聊天，我真的都会在哦。好，那就这样子了，喜欢的话就记得按一分流，配小铃铛才不会错过影片通知。那我们就下期影片见，拜拜。啦哩啦，啦啦哩啦啦 ，Super Junior 银赫。银赫是谁？我今天到底在干嘛？